各位小朋友平安，今天是第4季第6课，听话的暴风浪。听话的暴风浪。这一课的经文是在马太福音第8章23到27节，马可福音第4章1节，35到41节。我们要知道，遭遇困难时能向神祈求。这一课的圣句是在诗篇56篇第3节，我惧怕的时候要倚靠你。接下来我们要一起向天上的真神祷告。奉主耶稣圣名祷告，亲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您，不管是在家里，在学校，还是在任何地方，您都和我们在一起，保护我们，看顾我们。我们能当您的小羊，真是太幸福了。所以我们要用嘴巴常常说感谢和赞美的话。我们这样祷告，求主垂听。哈利路亚，阿们。今天我们要说的故事也跟勇敢有关。小朋友有坐过船吗？坐在船上是什么感觉呢？坐在船上摇来摇去，会晕船的小朋友是不是会有想吐的感觉，很不舒服，对不对？如果风很大，海浪会好高好高，那就有危险了。今天主耶稣和他的学生要一起坐船了哦。我们赶快来听听看发生了什么事。有一天，有好多的人跟着主耶稣来到海边，要听他讲道理。他们把主耶稣挤得没有地方可以坐了，主耶稣只好坐在船上，对着站在海边的人开始讲道理给大家听。主耶稣不停地说，一直说到天都黑了，主耶稣就叫大家回家休息。他也叫学生们把船开到海的另外一边去，好让他暂时休息一下。在大海上，除了主耶稣坐的船以外，还有别的船也跟着耶稣坐的船一起走。大家划着船，一边感觉晚上好安静哦，坐在船上真舒服呢。船开始走了，主耶稣好累哦，他走到船的尾巴那儿躺下来，垫着枕头，很快的就睡着了。小朋友，你们看过台风吗？台风来的时候啊，呼呼叫的声音好可怕，被台风吹过的房屋、树木，有的都会倒下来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，海上突然刮起了一阵好大的暴风，风把海浪吹得好高好高，一下子左边，一下子右边，一会儿从前面，一会儿从后面，很多的海水都哗啦哗啦灌进了船里面。主耶稣坐的船也一样呢，所有的船都在海中摇来摇去，船里面灌进了好多好多的水。糟糕，海水都冲进来了，我们会沉下去，大家赶快把海水舀出去啊！大家快点用力划，又有大海浪来了。小朋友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好多船快要沉到海里了，好可怕哦！主耶稣的那些学生们看到这么大的风浪，每一个人都吓得不得了。他们害怕船就快要被风吹翻了，那么大家只好掉到海里去喂大鱼了耶。在大家又害怕又着急的时候，主耶稣在做什么呢？
主耶稣还在船尾那里睡得好熟呢。哇，这么强的暴风吹着主耶稣坐的船，为什么主耶稣还睡得这么熟啊？耶稣的学生们很着急地叫醒主耶稣说：主耶稣啊，快救救我们吧！你看风这么大，海浪这么高，我们就快要翻船去喂大鱼了，你怎么还不管我们呢？主耶稣被吵醒了，他看看大风和大浪，还有那些着急害怕的学生们。于是主耶稣站起来，大声地对暴风和大海浪说：停下来吧，安静了吧。小朋友，你们知道吗？当暴风和大海浪听到了主耶稣的话，都马上乖乖地静下来了。就好像你们看到老师比安静的动作，会闭上了嘴巴，乖乖地坐好，静静地看着老师一样，很奇妙，对不对？是暴风和大海浪哦。然后主耶稣对着那些学生们就说：我和你们在一起，你们还害怕什么呢？那些学生们从来没有看过这么奇怪的事，大家都瞪大了眼睛，张大了嘴巴说：他到底是谁呀？怎么连暴风和海浪都乖乖地听他的话呢？原来主耶稣的那些学生们虽然跟从主耶稣很久了，可是还不清楚主耶稣就是大能的神，所以还没有信心。小朋友，你们说主耶稣到底是谁呢？他就是创造了天地万物，能医治病人，叫瞎子能看见，叫不能走路的能走路，听不见的能听见，叫死人复活的那一位伟大真神啊！天地万物都是神所创造的，当然暴风和海浪也都会听他的话咯。这一位伟大的真神在哪里呢？他在天上还是地上？任何地方神都存在哦。虽然神像空气和风一样看不见，手伸出去也摸不到，但是只要我们举起祷告的手，他会垂听我们的祷告，用大能的手保护我们，依靠他就不用害怕咯。记住，不要怕，只要相信神哦。小朋友，你们知道吗？主耶稣在吃饭的时候做了一件让学生们很惊讶的事，想不想听？下星期再告诉你们哦。平安。